乾隆年制啊，这个不是乾隆时期的这个款书的正常的这个字。再一个，你看那个这盖里边，这东西是什么？锈，不是锈，这现代精密铸造的时候内模用的高分子材料，它里边有硼砂在边上防粘连。但是呢，它这个小作坊做的时候，这是施蜡法做，它这个内模啊粘在这个边上了，你把它抠开，里边是白的。白的是高分子材料，这古代没有的这种材料，这个铸造方式就不是古代的。古代的里边是泥的，它是用泥做泥。你想啊，烤烧完了以后啊，铸造完了以后，高温情况下它不会粘，烧做了以后敲碎了，一倒出来干干净净的里边。这个八仙啊，过去这种东西，这种高浮雕的做法在壶上面不做，它是用那个暗八仙，比如说哈李铁拐就做一拐棍。在古代来讲，做成这样的话太复杂了，古代的铸造工艺哈没有这么先进，有高浮雕的，但是特别麻烦。这是民用的日用的小壶，这种不会这个做的这么复杂，拿在手上也不舒服。这什么年间做的呢？这是新的，近二三十年，90年代以后才有的这东西。另外这个也不是金，这是电解铜，我们叫仿古工艺品。这小市上到现在都有卖的。